我走过城市，栖居乡村，我触摸文化，倾听历史，我从未停下找寻的脚步。来洛阳着汉服，赴文化琳琅盛宴，登仙山俯瞰云海腾千年，在北京寻中轴，听古都建成脉络，到台盘观盛会，见文化体育相融，于榕江赴赛场，看运动激扬活力。去余姚听古哨，回溯文明开端。行淄博觅烟火，聆听志怪奇谈。立足于悠远文化，矗立于恢宏山河。千年的文明历史藏在每一个触手可及的角落，我们不曾停步，我们始终探索。天地如画，你我皆是入画的行客，体味一座城市，爱上一座乡村。在这片城乡里，我看见中国。